跟绵绵玩嘛，跟绵绵玩一下，宝宝。他要踩。咋不拍下来？不用了，昨天已经很多这种素材了。但这绵绵好好笑。昨天没这么可爱，是因为没穿衣服。嗯。绵绵。化毛，我们有化毛膏，有款化毛膏，每天吃个1-2颗，效果很好。别打绵绵头。绵绵本来就有点笨，你打头干啥？别打我绵仔。这个是化毛冻干，你每天吃个1-2颗，效果贼好。底下是绵绵。绵绵才这样给人打。对，绵绵脾气好得很。这袋子也是有的哟，你们需要我就给弹出来。它是牛皮纸，很结实，但是猫猫牙齿咬还是会咬烂的。咋不吃吃配送？可能太远了，是不是？一年你的小儿子被你的中儿子打了。中儿子。绵绵像傻子一样，一动不动的在那儿。好乖啊，玉妮，我的妈呀！玉妮的宝宝两个性格很好，还去咬，你别咬到绵绵了，你小嘴巴。嗨，你是要给姨们示范这个质量，你一咬就咬烂吗？你还是得咬会儿时间的哈。绵绵这么理你，绵绵咬他，啄他。绵绵冒火。绵绵啄他。他太蹬鼻子上脸了，在这。啄哥哥。但有些不太一样，因为不是一家的嘛。看看他们，好好笑。这个袋子小猫是爱玩的。对，还便宜这个纸袋子。芋泥是蓝鲸。你把人家压成这个样子，然后就走了。